各位大家好，我是睡眠医学会的庄立邦庄医师。那今天我们来跟大家讲一下我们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个成因。那大部分呢是我们睡觉的时候，我们的上呼吸道构造上的一些狭窄，或是我们控制的神经的力道变得比较差，造成我们睡着的时候呢，上呼吸道塌陷、阻塞，那造成打呼跟后续的呼吸暂停、呼吸中止的状况。所以目前我们临床上常见的症状呢，就是晚上打呼，白天嗜睡，那甚至于有一些他后续的高血压或是心脏衰竭、心肌梗塞这样子的一个后遗症。所以病人呢，如果晚上打呼、白天嗜睡，那加上有一些心血管的疾病，他们其实要高度怀疑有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症。那如果怀疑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来我们睡眠中心或是来医院做相关的门诊咨询，我们标准的做法呢，会让病患做一个叫做睡眠的检查。那睡眠的检查可以让病人在医院睡一个晚上，或者是比较新型的方式，可以让病患带睡眠检测的仪器回家做居家的睡眠的检测。不管他在医院做检查或是居家做检测，检测的结果呢，我们会透过这个专业医疗人员的判读，然后诊断呼吸中止症。那呼吸中止症诊断之后，治疗呢，目前主要有3种治疗的方法。那首选最有效的黄金的治疗是用呼吸器，我们叫做睡眠的阳压呼吸器，就是睡觉的时候有一个机器，它插电，它把空气压缩，透过一个管道打一个空气，把阻塞的地方撑开来。那我们这个叫做睡眠的阳压呼吸器。那治疗的成功率大概超过90%。只是说还有一些可能效果不好，或是没有办法接受这个呼吸器的病患，也许可以考虑用开刀，或是考虑用牙套，或是说减重这样子的治疗方法来治疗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。所以呼吸中止症是可以治疗的，而且治疗的效果也不错，它可以改善白天嗜睡跟后续的相关的一个并发症。